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成都双流机场，今天5点多钟就出发了。然后我们这一期不教做菜，出去吃点美食。我已经有1年多没有出去找美食了，我们现在就走吧。全聚德也算是正宗的吧？对，怎么说呢？没吃过可以尝一尝了。那行，那今天咱们就去尝一尝。然后呢，那个出租车师傅说吃烤鸭一定要来北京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在北京最出名的全聚德来一个菜，尝一下这个宫爆鸡丁。这宫爆鸡丁。酸甜味的，带一点点辣。我那个是零度五。等了差不多30分钟的样子。游客您好，欢迎来天安门地区参观游览。关注西瓜视频美食作家王刚，这里总有一款属于你的菜。